大姐，细密了不？太挖呀！不会少了你的，继续挖。我要看看他究竟埋的有多深。大姐，里面到底是挖什么啊？你不会想知道的，继续挖。不愧是挖人的啊！以后别放这种音乐了。挖到了，12米深，够可以的啊。重度腐败，埋了估计快2年了。固定证据，做好记录，准备抓人。哎，係啦，呢度啦。走，我们过去那边看看。就算化成水，也会留下痕迹的。走，去查排水口。一定係搞毒品嘅。草丛、灌木、暗沟都得仔细排查。找到了。马上提取水样，要是冲到河里就稀释了。好，但是这里一定能保留成分。阿 Sir， 揾到啦！你係咪喺度製毒啊？不是制毒，是下毒。大鑊！我哋成村人都飲呢條水㗎。走，抓人！我以为，你以为是扔了一包垃圾吗？我不那可是3000吨的危险废物。我又不知道那是什么，上面明明写着是废机油。就想赚点钱呐、钱，挣这点黑心钱，你祸害多少人？我又没杀人。你是没直接杀人，但是你破坏生态环境，把人类的未来毁了。